从前有座山，山里头有座庙，庙里有个老和尚讲故事。他讲的是什么呢？功夫是个啥？传说有绝学，深山藏秘籍，觅得一神兵，逍遥闯江湖，仗义行天下。金木水火，百炼成兵。江湖不分南北，兵器没有强弱。每个功夫人终生都在寻求一件趁手的兵器，在经过了铁与火的锻造，身体与意志的磨砺，兵器被赋予了主人的独特性格，最终成为功夫人生命的组成部分。人世亦如熔炉，我们打造兵器，兵器也在打造我们。岁月流金，铸就一个个人与神兵的血脉传奇。中岳嵩山，禅武圣地，密林深处，众多功夫高手在此修炼伏虎降龙之技。少林棍实战性非常强，俗话讲就是说，枪扎一条线，棍打一虎片，比较刚猛。云南苏宁火车站发生暴力护案件，造成29人死亡，130多人受伤。习近平近年，全球反恐形势日益严峻。2015年6月，少林棍术高手梁继红应邀为特警传授少林传统棍术。我的武术生涯中，以前就做教练，没有当过教官，这是我第一次，我感觉很光荣。当时公安的领导就说了一句：“你能为人民做点事儿。”我感觉说这个荣誉太大了。当时我确实是欣然接受。兵器是人身体手足的延伸，在中国，棍被奉为百兵之祖，折枝即成，随处可得。它没有锋刃，不易致命，因而成为少林功夫中最常用的兵器。在比较僻静的地方，进行了棍对棍、棍对刀反复的这种演练，检验这些动作的实用性，就是说怎样使少林棍在这个实战中起到更好的作用。惩戒但不杀戮，这是中国人对棍的理解。梁继红觉得，棍就如同他的性格，嫉恶如仇，宁折不弯。千百年来，少林棍僧以棍治理，匡扶正义，保家卫国。今天，这个责任又落在了梁继红的身上。当前，暴恐事件多发于公共空间，反恐形势极为复杂。
制敌但不毙命的少林棍法，如今又有了新的用武之地。一到葫芦岛，梁继红就带领特警队员投入到紧张的训练中。马步，第2个动作叫左右跳裆。1，马步，马步。2，上步，盖顶，弹腿，虎目，勾手在腰间。对，刚才我看很有气势，但是马步弓步要做好。再来一遍，注意，预备。第一个动作发枪，咔，1，2，3。少林功夫在这个现代社会起到了它应起的作用，确实感到很高兴。能做这一份工作，我感觉到一是荣幸，二是高兴。月棍年刀，一辈子枪，枪才是真正的百兵之王。停，这样做，这样，这样，1、2，或者这样推，对，再来。陈占峰，少林13枪高手，今天他正在忙活一部展示18般兵器的舞台剧。枪是当仁不让的主角，为此他必须和演员一遍一遍地反复磨练枪法。他要让这杆大枪在舞台上立得住。先让他们打出来，来，来，停，在这这样做，起走，立，停，漂亮，跳起来，对，停，好，再来一次，停，喂。停！少林13枪，因扎枪动作有13式而得名。练枪体力耗费巨大，训练整整持续了2个多小时，演员已是疲惫不堪。停！再来！停！打！好，再来一次。2个手。跳位。我5岁半左右跟着我父亲开始习武的，我晚上也看过，他都在月光下练他的枪，很迅速，很猛。在我心目中，我很崇拜我父亲。耶！这中午都下饭，都下饭，喝茶馍。
我看俺爹跟那晒着呢。你爹老带劲儿，心脏不老好。也瘦。瘦啊。吃着也不中。吃着也不中，那就抽皮抽胃了。陈占峰的父亲陈武金，曾经是叱咤风云的河南登封一代枪王。8年前的一次意外，老爷子自此再没站起来。他心爱的13枪，从此蒙上了尘灰。这次做节目嘛，18般兵器里头最主要体现咱的13枪哎。13枪这些讲我你会吗？我会，但是现在这学生跟以往不一样。你像我从小，你教我时候，你打我，打我再狠，我都得练。昨天有个学生练累了，说他2句，他不练，他起来抖，给我一人怎样的，给我气的呀，不能行。那练也不行啊，那你自己来，那得排，自己排，自己练。我自己练，那但是你给你绝活得给我拿过来。那枪哎，拿来。那枪。那枪哎。你去找找。我去找找。看这枪。不知道啊，这多少不练呢，我也不知道都能练出来。你进去。是在哪样？你上哪样看看，上哪样找找。为了怕老爷子见枪伤心，家人将他的几条老枪藏了起来。时间一长，连他们自己都忘了藏在哪个角落。趁着儿子找枪的功夫，陈武金抓着悬在屋顶上的绳索，一点一点地将自己从床上拉起。为了迎接8年未见的13枪，他要以一个功夫人的姿态面对老伙计。陈占峰搜遍了家中角角落落，最终在一堆废旧农具中找到了父亲当年叱咤武林的长枪，而此时，枪头已是锈迹斑斑。这枪给你拿来，哪根是你常用的啊？哪根是你常用的？这根。这根吧。这个枪是吧？有的年人不找我呀，有人偷我呀枪，有人这带着也会。你陪伴我几十年了，你陪伴我这几十年，我也陪伴你到头啊，就是到这上中间，鞋子不会再跟着你了。这是我家一生的梦。对不起，你不陪伴你了，让我丢着让我孩子陪伴你吧，就是让我丈夫陪伴你吧。你给签过，还有一次我跟你说说，有一点枪，枪上必定得有这个动作，
把它比出来，像背墙，我动动两动，墙动动背上，我背上，墙撩起来以后，背后接着墙，这手双手之后，墙往这再往那一双，这手也往那接着，啪，接着这手看着跟那墙头也差不多，等这是啥的接就是这时候是双哎，嚓一双，这手过来就接住了，接住就撂下去了。我这一生就是到头啊，就是你不要问你嘛。行吧，爹。让他歇歇吧。我天。曾经的一代枪王，就此告别他的神兵。此刻，他只交给儿子最重要的一招：如何出枪。此后，老爷子一直在等待着少林13枪能够早日登上舞台。在床上都躺了6年，躺到床上，他还是在一直的说功夫，叫我要好好把功夫练好。他自己起不来了，他把这个希望都寄托给我身上，所以我不会让他失望。然而，就在13枪即将上演前夕，2015年7月，带着无限的遗憾，陈武金溘然长逝。陈占峰立誓，无论如何，他都要圆了父亲的愿望。郑树基的一天是从凌晨2点开始的。传统武师认为，凌晨练功对武功提升大有帮助。2点多，在那个时候就起来了，很静。在这个时候是我的工作时间。郑树基64岁，他的作息时间与常人不同。山中坐禅是他每天的必修课。与往常不同，今天练完功，郑树基径直去了后山。他要办一件大事儿。
旁人眼里，郑树基不过是镇上的一个怪老头，但他从不在意别人的眼光，依然独来独往，我行我素。他拥有一个自己的世界。郑树基真正的身份是个木匠，可是很少有人知道，这个身怀绝技的功夫高手，已经用完过5本护照，云游过46个国家。这些日子，他闭门不出，他要用自己从后山伐来的枣木，精心制作一柄达摩杖。达摩拐杖很巧妙，好似拐杖半翁老。白天伴君行百里，卧于强盗当瑞毛。左一拐右一拐，四面八方枪难来。他是专门打两边，因为这个行家呢，他都是走偏门的，所以说这专打行家。宝儿，爷爷给你做了一个小达摩杖，从今天开始，爷爷就教你练达摩杖，好好练功，给弟弟做一个榜样。1、2、3，1、2、3，哎，对，好。这你打头上，我要把这个东西，留给儿子啊，留给孙子呀。数年之后就是说我不在的时候，我的孙子会拿去，哎呀，这是我爷爷给我造的，心情非常高兴啊，都是后继有人呐。1、2、3，好。中原河南，每到6月麦黄，大规模的收割就将开始。崔中武带着儿子在自家地里忙碌。真正的功夫高手，拐杖可以袭人，镰刀也能成兵。崔中武的父亲崔锡奇是善用双镰的老拳师。老人家93岁高龄，习武70余载。在登封，所有关于草镰的传说，几乎都与崔锡奇有关。草镰是少林功夫中的特殊兵器，以锋利与隐忍著称。各个兵器里面，草镰是最难练。它因为前面是还带钩带刺，下面还有结构复杂，用起来复杂，它这个需要一种合法和身法。平时是农具，战时是武器。崔老爷子行走江湖70余载，一生为人谨慎低调。在他看来，刀剑中都藏着凶险，越是锋利，习练者就越要收敛。能收放自如，是练武人最重要的德行。人练武为了啥？不是为了门前门后3句话不投机，打过打他几拳头他得挨，这不对呀。练武人武德必须得强，一生很安全。
天若惊鸿，宛若游龙，闪电出击，势如崩雷。这是江湖人对少林流星锤的描述，它是实战中防不胜防的杀手锏。流星锤是软兵器的一种，它和其他兵器的最大不同就是能缠绕、能收发、能滚长、能远能近。刚里带柔，柔里带刚，刚柔相济，收发自如。心想到哪里，手就走到哪里，力就用到哪里，锤就打到哪里。今天，陈同川是登封一家万人武校的功夫总教头。登封现有数10万人习练武术，盛况空前。人们对少林功夫依旧满怀憧憬。几天前，陈同川的师傅，素有少林活拳谱之称的一代宗师郝世斋，猝然离世。人去意绝，残酷的现实摆在了陈同川面前。我思想也很沉重。这些老拳师，有些会这么突然的离去，不但是他们走了，同时也把这些宝贵的东西也都带走了。在我们心目中，在我们眼里，他们永远都是强者。陈同川做了一个决定，他开始四处拜访少林功夫传统名师，希望能把他们的功夫影像留存下来。哇！他跟我说我心脏都受不了了，原来成天练，心脏可以。你看抖我身子，这身子走的时候，光想抖个身子。这就是受不了了。然而，让陈同川始料未及的是，不少身怀绝技的少林拳师，都年事已高，意欲退隐江湖。感觉能练动嘞，你看他推荐。了解。有些一段时间都不老见了，你不知道他们的身体条件都咋样？体力也跟不上，恐怕是跟不上。你要是说比划了，慢慢了，你不要质量了，那我存着也没事儿。我咱心想了，你不搞就不搞，你搞你就是出于内心的想觉得尽量在原有的条件上把它搞好，是吧？你练出来东西，这一看，耶。你最起码得想那没事儿吧，是吧？征集收集的时候，遇到了不少困难，也遇到了不少阻碍。如果是把我们老祖宗传下来的这种宝贝东西都把它丢掉了，我们没有给它继承好，没有把它发扬好，那是我们的罪过。我想，只要我有这个意志，有这个信念，我们都会一点一点把它克服。陈同川觉得，自己就如同手中这习练了一生的流星锤一样，心到哪里，力到哪里，锤就打到哪里。不管时代怎么改变，练功夫的人绝不能跑偏。哪怕所有人都停下来了，自己也要往前上。虽千万人，吾往矣。我现在年龄还不大，我还能练动，并且还想练。用你的自己的行动，用你自己的表率，来感染你周围的人。
这武术这东西最讲理，是真的假不了，是假的也真不了。行家伸伸手，便知有没有啊。 20多天了，就拿韩天老王的铁匠铺一直没能开张，不知从何时起，生意日渐清淡，就连上门打锄头的人也越来越少了。但炉火不能灭，生意再萧条，牌子不能倒，闲着也是闲着。老王下了个狠心。 按老规矩，打上一把少林钢刀。一切就绪，准备打刀。老王一下子却懵了，他完全想不起来一把刀 该怎么打了？刚想往外冲，能冲得出去？嗷嗷一嗓子，旁边就蹦过一位来，老皮。下次打刀是最少是35年前打的刀，一直都没走。现在这机器走的精致的很，看着好看，咱走着达不到人家的水平，人都高了，就我说我走着都 撵不上形势了。老王把记忆中的刀画在纸上，这把刀他非打成不可，为自己的手艺，也为铁匠铺挣回一点面子。小锤蜻蜓点水， 大锤巨雷轰顶，打刀需要2人配合。老王找来从前的帮手，一起整。出来了，打的呀！打刀的呀！你是佛嘞？你是打菜打人了？打口人练武的50刀。哦，我叫你打菜刀个练刀呗。你练武的刀你也会打？可对吧？ 这年轻人可别都不走这种活来，你看有这把手艺，说的你都挑将军嘛，哪人？这为啥打这个刀嘞？就是因为现在已经是老警了，往后就都不会再干。打把这刀嘞放到那以后嘞，所有留念，将来要过100年以后了，就孩子们建屋事情做留念，就是这意思。 手工打刀，老王30年前最拿手的活计。想当年，4里8乡练武的好家都愿意找他打口练功夫的好刀。老王是半辈子引以为傲。千锤百炼，老王心中的那把刀，慢慢的 成型。100名侠义英雄，头上顶着藤盔，身上都有藤甲护身。这玩意儿好护弓箭，手中提着利刃，从4面8方冲进金灯镇。这会儿，武上鱼和死的消息传到大寨来了。金灯剑和夏遂良还在镇上指挥着呢。顺我者生，逆我者亡。饶了，打来夸好刀，这刀咱不卖。利润都低呀。打的可以。用拐杖往里拨他的刀。刘世杰知道他这拐杖是有枪，碰上刀就得飞。不错。赶紧抽刀使了个活脑藏头，
虽然冷兵器时代早已过去，但老王依然希望自己打出的刀能让习武之人保持一生锋利。没有什么兵器比功夫人的身体更好用。在刘根健看来，自己的胳膊就是真正的神兵。铁臂功主要是平时的击打的回数多了，肌肉变硬了，变得如钢似铁了，都有一定的杀伤力了。以防对方打来的防卫。其实，刘根健是登封城里一所学校的厨子。每天，他要为3700多人做饭。所有的人都不知道，后厨竟藏着这么一位铁臂高手。对刘根健来说，切墩儿、打蛋、炒菜、和面，样样都是功夫。练功就是做饭，做饭就是练功。在经过了铁与火的磨练之后，兵器的意义又回到了原点，那就是功夫人的身体，随身携带又深藏不露，这才是功夫人最厉害的兵器。黄宗仁在登封口碑相当好，他的人就像他手中的关公大刀一样光明磊落。不过有一件事，这些年让他很是纠结。我作为师傅来说，这里面找不到一个好的徒弟，没有一个这样的人去坚持，非常失望。然而，让王宗仁更纠结的，却是这个叫川口贤的日本人。我原来在日本练过日本的武术，日本武术的老师告诉我，我们练的日本武术老祖先是中国少林寺，他这么说的。从那个时候，在我脑子里有了中国少林寺这个印象。10天后，川口贤将第40次来到登封。实际上，他已经跟随王宗仁习武20年，只是王宗仁还下不了决心，到底要不要教他春秋大刀。说起王宗仁收了个日本徒弟，直接可没面子，没意思。跟过去说的人说你是叛徒的。这人非常矛盾，纠结来纠结去，心里不能承受。
师傅，还要多长时间能到登封？有半个多小时。10天后，川口贤如约而至。川口贤这次来，还特意给师傅带来了一件礼物。师傅。我一直等你，他这么慢，这么长时间。对不起，就是那个郑州市区堵车。哦，不好意思让你等久了。哎，我说的这么慢。好，终于见到了。好。这次我带来了一个礼物。这个关公大刀，就是这个大刀。我以为春秋大刀是师傅的拿手兵器，看家兵器，就可以解开。好，这个刀不错。以后参加比赛就用这个。可以。师傅参加比赛的时候用的刀不是很好的。都是不懂武术的人造的，随便做的，所以我想个办法，按照师傅的体格、力量，定做一个好的大刀。我现在把那些练功的成果向师傅展示一下，好吗？这个不着急，明天我带你去个地方。好。清晨，王宗仁将川口贤带到自己常年练功的山顶，他想再次检验这个徒弟，看看他到底够不够格，学习自己一生钟爱的神兵。我也知道有很多人说师傅，你为什么教日本的徒弟？我也能感觉到，可是师傅自己他从来没说过。95年到15年，这20年来，每年来2次，一般的人是做不到的，说是达不到。在这20年，他的武术的长进很大。实际上，在王宗仁看来，在他教的所有徒弟中，还没有一个人能达到川口贤的武功境界。看到川口贤的功夫日日精进，积累愈加深厚，王宗仁百感交集。经过深思熟虑，王宗仁终于做出了决定。川口，进来。你知道这上面供奉这一位是谁吗？我知道，这位是关公。我练的刀就是关老爷的大刀，可以称为关公大刀。哦，我练的这关公所传的大刀，就是代表和平。和平啊，不是用来打仗的、打架的。是啊，所以今天我带你来给关老爷上炷香。好，是拜一拜。关公这个大刀，不是一般人都能学的。你要想学，你首先得去关公庙
拜关公，也是经关公批准了。我们这并不是哪一个人说了算，这是民族的一种精神在传播。日本的你到中国也得拜关公。春秋大刀，百兵之帅，以忠义传世，饱含着中国人的宽容与大气。此时，王宗仁终于释怀。后退，再后退。关公这个大刀啊，它是一种民族精神的启示。也是一种和平。通过长谷县学习这个，要传到日本去，要让他知道学着关公大刀的深远意义。最早来这里，目的是练武。现在到东风，感觉我回到老家一样。我师傅给我起的中国名字叫王凤礼，我师傅王宗仁是我的中国的父亲。止戈为武，慈悲为怀。在王宗仁看来，功夫没有国界，热爱才是根本。2个月后，梁继红培训的第一批特警已经持棍上岗。陈同川录制完老拳师的功夫影像后，他在自己的武校加强传统功夫教育。他觉得，只有传承，才会有传奇。陈占峰的演出如期进行，在父亲的见证下，少林13枪重现江湖，神兵成为一代代功夫人生命的延续。有人的地方，就有江湖。江湖里充满着是非恩怨与爱恨情仇，每个人都在寻找属于自己的江湖。明天请继续收看《功夫少林》第4集《江湖》，即将为您讲述中国功夫人因地制宜的生存智慧。从前有座山，山里有座庙，庙里有个老和尚讲故事，讲的什么呢？功夫是个啥？嘿，功夫是个啥？传说有绝学，深山藏秘籍，觅得一神兵，